日本 A5 和牛，一盘盘牛肉摆在桌上，夹起一片油花均匀分布，放进沸腾的锅里烫三秒，入口即化。湿冷天气吃着麻辣锅，再搭配101的美景，更是一大享受。璀璨烟火在空中绽放，想看跨年烟火秀不用人挤人，高楼餐厅就在101附近，倒数的时候就可以一边吃火锅一边欣赏101的烟火秀。像去年我们家其实大概10分钟15分钟电话就已经爆线了，那大概30分钟整个100席的座位就秒杀。跨年场次祭出和牛吃到饱，依照以往的惯例，座位区分为两种价位，客席区一人1880元，而透明窗指定席只有16个名额，一人2880元。我在这边吃饭，可以边吃东西，然后边看101的烟火。这边景真的算超好，就是可以看到整栋101。看到另一家同样在101附近的餐厅，知名顶级的自助餐，晚上10点到凌晨1点加开跨年场次，一人3600元加一成服务费，室内用完餐就能到户外花园准备倒数迎接烟火。推开门走出来到户外区，民众来到这里只要往旁边抬头一看，就可以准备欣赏101的跨年烟火。烟火场的部分目前就是推出到现在一周200席已经全数售罄。还有另一家今年首度加入战局，一人只要1380元加一成服务费，可以看101烟火一边大啖美食。受限于疫情，今年跨年无法出国，许多餐饮业者看准商机，尽量压低价格，做出市场差异，抢攻消费者。三立新闻周冠宇台北采访报道。